接着带您关心中国 H1N1 流感疫情，现在是卷土重来。中国官方网站5月10号报道，广西省来宾市顶伞乡突然爆发 H1N1 流感疫情，截至9号已经发现64名发热病例，其中一名学生病情严重，已经在9号病逝。当地村民向记者透露，事发之前有外地商贩运来了大批的活鸡，在当地低价抛售，怀疑疫情与此有关。H7N9 禽流感疫情正在蔓延， H1N1 甲型流感又卷土重来。5月8号，广西省来宾市顶伞村30多名小学生出现了发热、咳嗽等流感症状。到5月9号，该村和临近的村庄共发现64名发热病例，其中55人是学生，7人是学前儿童，2人是发热学生的家长。其中一名10岁的曾姓小学生病情严重，发展为重症脑炎后于5月9号凌晨病逝。当地卫生部门对4名发热学生和一名儿童进行了取样送检，结果发现4份样本的甲型流感病毒核酸以及甲型 H1N1 流感病毒核酸均呈阳性。甲型 H1N1 流感是甲型流感的亚型变种，和普通的季节性流感不同之处在于 H1N1 病毒毒株包含了猪流感、禽流感和人流感三种流感病毒的基因片段，既可以在人与人之间传播，也可以在人与猪之间交叉反复传播。不过对于这次广西突然爆发的甲流疫情，中共当局还没有公布病毒的传染途径究竟是人际传播还是人畜间传播。早在一个多月前，广西省就已经发现了 H1N1 流感病例。4月5号，广西融水中学有3名学生被确诊感染甲型 H1N1 流感。该中学的所在地距离本次爆发流感的小学只有大约180公里，大约三个半小时的车程。你们60多个人，哪个人先得的，哪个人后得，他们互相之间有没有传染关系，这一系列的事情的话呢，是需要去做的，需要去调查。另外，据当地村民向大纪元新闻网的记者透露，大约10天前，有商人从广西南宁运来几车鸡，在石崖乡低价贩卖，5天后就有村民陆续出现流感症状。大概是十天里面吧，很多人呢啊，有很多那个打那个鸡啊，大量的运到石崖来卖，可能有的人吃那个鸡，有两三卡车吧，15块钱一只也有，那个八块钱一只也有，有些鸡的已经发现了有那个感冒现象。据卫生组织介绍，感染 H1N1 后容易发展为重症的人群是20岁到45岁的青壮年人，潜伏期从最短半天到最长7天。2009年，该病毒曾在全世界大面积爆发，并引发世卫组织发布了最高等级的全球流感大流行警告。